好，今天我们要来上的是第五章哦，语法剖析哦。那刚刚因为我 Dropbox 不小心删掉了一些东西，所以正在把它复原了。OK，好，那所以我们比较慢一点哦。那我们现在开始看语法剖析的部分哦。这一章应该是焦点在语句的语法哦。好。那我们之前已经讲过字源编码啊，然后讲过生成语法，然后但是生成语法的部分，我们讲的是生成语言的生成，但是还没有讲语言的剖析。那上次有讲到词汇，词汇的扫描的部分，还有字典的使用。那今天要讲的是剖析。那这个剖析的部分呢，使用的地方在几个地方啊？第一个，针对程式语言的话，剖析使用在编译器、解译器。那针对自然语言的话呢，剖析就使用在翻译啊，然后自然语言理解、自然语言处理。那针对标记语言的话，它的剖析其实通常比较简单哦。那像 SML 的剖析啊之类的啊，或维基的剖析啊。好，那我们这边有一个基本的程式档，那待会我们会使用它。那这个程式档，就是把一些基本的剖析函数放进来而已哦，做初始化哦，然后扫描下一个字元或扫描下一段的内容啊，那我们是利用 scanf 来扫描，这样会比较弹性，也比较快啊。那这个是检查下一个 token 啊，就下一个词汇到底是不是某种元素。好，那这边我一个简单的剖析的程式啊，那执行的指令啊，就是编译，然后呢执行哦。那各位可能会看到我这个界面，好像从原本的 DOS 界面改成不有点像 Linux 的界面哦。其实这个是我使用 GitHub Bash 哦。那各位可能不知道什么叫 GitHub Bash 哦，就是 GitHub 是一个 Git 是一个版本管理系统，然后 GitHub 就是一个版本管理系统的储存库。那基本上现在这个网站已经很大啊，那全世界的程式设计人员都把他的程式上传到 GitHub，然后互相之间可以合作，然后一起写程式，他会做帮你做版本管理。OK，那这是各位未来势必要会用的一个工具哦，有机会我会跟各位讲。好，那我现在这个程式执行的时候，它会显示出这个样子哈，这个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稍微来看一下哈。我们的程式呢的输入字串呢，我这里的例子是三乘以五加八哈，那使用的是这一个语法啊，一等于 t 加减乘除一啊，或者 t 啊，那 t 等于零到九 plus 就是一次以上啊，或者是括号一。那根据这样呢，我们就写出来的程式哈，先把字串给设定好，接下来就呼叫一去跑，这个一就是这个一，OK。那一去跑了之后呢，它就会比对 t 啊，它先印出一个一，代表说啊，现在是在一的区块里面，然后呢去比对 t。那 t 比对完之后呢，接下来就会跟着加减乘除其中之一嘛，所以这个。检查一下是不是下一个字元是不是加减乘除其中之一啊？那如果是的话呢，就继续先把这个加减乘除取掉，然后接下来呢再呼叫一啊，因为后面跟着一个一啊，那所以呢这一个基本上就是这个语法啊这一条啊。那其实你也可以把它写成 t 加减乘除一括号。然后问号，问号是指零次或一次。好，那接下来呢，这个 t 啊，t 的话，它是要么就是零到九
的字串，要么就是括号在一个一，那我们先处理括号的情况，所以如果第一个字是括号，那就把括号吃掉，接下来呼叫一递回去剖析，再取得最后一个括号吃掉。那这里其实应该再做一下判断是不是括号，我没有判断。好，那接下来呢就去用 scan 啊， scan 这个我其实是用那个 C 语言的 scanf 做的，所以你会看到我写 percent 0到 9 的意思是说我要比对一个字串，这个字串呢只能是数字0到9的字串啊，那它会把数字0到9的字串呢整个取进来啊。那取得这个字串之后呢，我就把它印出来说它是 T， 它是一个 T 啊。那就这样子哦，所以你看到我们的程式执行结果，它是把3乘以5加8放进去做剖析啊。那你会看到它说一开始是一个一，然后接下来呢碰到一个 T 后面又接了乘法，然后接了一个一啊，所以这三乘五吧，三乘啊，那接下来又接了一个一，接下来接括号五加八，然后呢再结束啊。那这每一个 XML 的那个标记都有对应的啊，比如说第一个一呢就对应最后一个一。好，那第二个一呢就对应倒数第二个一啊，这第三个一呢它是对应这一个结束这个括号前的一啊，这个第四个一呢又对应这一个一 ,OK, 那中间的 T 呢我没有用 SML 的写法啊，就直接用括号，这样比较清楚。好，那所以呢我们来执行一次看看啊，那不过因为程式码我没有单独把它弄出来，所以我直接从我这边贴好了啊。那贴好等一下再传给各位好了。好，这边啊，这是刚刚的那个程式。所以我们现在会有两个程式啊。第一个是基本函数库，那第二个才是真正的程式。好，那我这边呢我就在这边新增一个哦，好，新增一个资料夹，好，第五章。好，第一个档案是 passlib.c， 好，直接把它贴上去 ,OK。好，接下来呢我们再把第二个主要的程式也勾进来。好，第二个是 passesp.c 啊。好，那这个我们抠进来之后我们就可以来编译了。好，那这里有个问题，我看一下啊，是什么问题 ？passlib， 好，他说 no such file，passlib 不存在。我是叫 passlib， 哦 ，p-a-r-s-e， 我打成 p-r-a-s-e 了，所以难怪他找不到，所以我名字命错了。好 ,OK, 这样子应该会 OK。好，那最后的换行没有的话它会给警告。那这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好，最后我还是换一下行，让它连警告也没有。
好 ，OK， 这样子我们的程式就编译完成了。好，那这个程式的执行结果就是这样一行啊。但是这一行各位可能会觉得这样看不是很懂啊，到底这一行写的意思是什么嘞？啊，我们把它抓进来稍微编辑一下，各位就会比较容易懂啊。好，这样各位可能会看得不是很懂，那我把它呢抓进来编辑一下。好，这样有没有看得比较懂啊？这里还差一个啊，就是说第一个是 3 是个 T 啊，放在一区块里面啊。那接下来碰到星号乘号了啊，再来碰到括号啊，那这个括号是在某个一里面。你看一下这边的语法啊，一会产生 T加减乘除一或者 t 啊 ，t 会产生零到九加啊，或者是括号一，所以这在做什么呢？你可以看到它在做一个一呢，会产生 t， 然后加减乘除一，对不对 ？OK， 这样看懂吗？啊，那结果呢，又来了一个一，又来了一个一，又继续照这个递回语法展开，所以呢。这个一呢又会产生 t 加减乘除 t 或者是什么一啊，一会产生这个或者是 t 啊，结果在这里它产生了 t， 你看一下，在这里一啊，它产生了哦，它的 t 我们真的没给它输出哎啊，那在这里应该有个 t 啦，但是因为我们程式的写法的关系，因为我们 t 只输出了0到9的部分，其他的部分我们忘记做括号了，把它括一下好了。好，括一下。那这里 OK， 好，括一下就会更清楚。好，这边再括一下。那我再执行一次。好，这样子它会多出一个部分啊，啊我就不再重弄了，结果它的输出会变成这个样子啊，这里一变成一个 t 啊 t， 然后呢到这边呢会变结束 t， 好，也就是说一会产生一个 t 啊，那一产生一个 t， 结果 t 呢产生什么？产生括号一啊，这是它。这里的意义，一产生一个 t 又产生括号一啊，括号一，好，这个是括号一啊。那括号一里面这个一呢，又产生 t 又产生加啊，一又产生 t 加减乘除一啊，所以这里一加减乘除一，那这样子，所以它的递回式展开出来，其实是一棵语法树。如果你把它看成一个树，它会变成一个语法树。那种语法树长什么样子呢？像这种样子，像这样子是一个自然语言的语法树。我们刚刚的那个例子产生出来的是一个运算式的语法树。那这种语法树，在我们的语言处理里面，语法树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关键。好 ，OK， 所以刚刚我们所看到的那部分呢，就是程式语言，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进行剖析。那自然语言，我们能不能透过这样的方式进行剖析呢？答案当然也是可以啊。比如说，我们以第二章曾经有的一个例子啊，
句子产生名词子句，句子会产生名词子句，接着动词子句啊。那名词子句呢？可能会产生定词加形容词加名词加 PP 就是那个副词子句啊。那而且形容词可以很多次啊，那副词子句也可以很多次。那动词子句呢？就是动词加上名词子句加上 PP 啊。那其实这个 PP 可以拿掉，因为这里已经有 PP 了，所以就可以拿掉。好，那副词子句又是什么呢？是一个副词再加上名词子句。好，像这样子是自然语言的一个比我们讲之前讲过最简单的那个语法还要稍微复杂一点，但是还是相对简单的啊。不过这个其实已经可以涵盖不少东西了。好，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句子哈 ，The dog saw a man in the park 哈，那只狗看到在公园看到一个人哈，那就是像这样的语法树哈。那我们如果照刚刚的语法把它剖析出来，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好，那比如说对于更复杂的句子哦，像 ordinary daily vitamin and mineral supplement could help adults with diabetes fight off some minor infections。那他是说，日常服用多种维他命哦，可以帮助成年人抵抗感染。那这里是他整个句子的语法树那这个就比较复杂了那你大致上要设计一个可以处理这种东西的语法树就不是很简单我们前面那个句子比较简单，我们设计它的语法树还 OK。这个比较复杂，你设计它的语法树，那个语法的生成语法其实就会变得你可以处理得了这个 case， 就处理不了那个 case 会有点困难。所以一般来讲，目前自然语言的剖析技术并没有办法把所有的句子都转成完整的树状结构，那大概只有 60% 到 70% 可以完全转换那其他的句子可能就是转到一半就停掉，中间有些地方接不上常常会这样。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做一个真正的程式可以用来剖析自然语言的语法那我这边呢，一样我输出的结果是像这样那不过我们一样使用原本那个第一个剖析函数库，然后呢开始直接比对 S 的句子那句子等于名词子句加动词子句那名词子句就等于定词加名词，动词子句就等于动词加名词子句就这样子，然后我们就这样去比对那你可以看到我们的程式几乎就是语法，只是它前后会再多包一个像 assembler 的东西。那我们这样子执行看看，我一样从这边把它贴出来pass English。 好，那这部分我们就一样哈。pass English.co。 OK， 他说最后一行没有换行所以还是把这个处理掉。好，这样就没问题了。好，那我们句子都内建在里面现在我们的句子是 a dog eat a cat 那我剖析出来呢，就是第一个 a 它是一个 d， 而且它属于 np， 属于这个句子。OK， 那 np 这个是前面第一个名词子句，后面这一段呢是动词子句所以 eat 就是动词了。那后面的是 d，
定词 D、那 cat 是名词、所以根据这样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它的结构。那同样的，我们如果把它拿来标记编辑一下，那你可能会看得更清楚它的结构。好，这个呢，一个句子变成一个名词子句加上一个动词子句，但是呢，一个动词子句呢又是一个动词加上一个名词子句再加上就没有了，一个动词加上名词子句，那一个名词子句呢又是一个 D 加一个 N， OK，所以根据这样你可以看到它的语法树结构。好，那如果你要画出这个语法树会不会画呢？待会我们考一下各位，把这两题画成语法树，用手画现场画在纸上画交过来， OK。 好，那就这样，那试试看。那接下来呢，这边有个剖析标记语言的例子，我们这一题呢就不只是要各位画语法树了，我们这题要各位写出它的程式，现在就写。而且同样的，你用刚刚我们的那些写法那些函数库去写这三个档案，我现在把它传上去，那传到我的 Dropbox 上面。好，那这边有一点糟糕，是我的 Dropbox 不小心删了一些东西。好， OK， code这边再新增。好，那我可以把刚刚的三个档案上传。这三个档案呢，在这在102的 CL 的。我刚刚放在哪里？看一下，在 CH5。好，现在是这三个档案。好，我把它开启啊。那我把三个档案的网址呢贴给各位好了。好，那各位如果写不出来，看一下课本啊。好，你可以先画一下语法树，画语法树应该是比较简单。好，那今天是几号？11月30。好，那这是第一个。这就怪了。好，这是第二个。
这个真的怪，Pass ESP Pass LIB OK 好，第三个好 ，OK。然后我们的课本呢 ？OK， 有在这里有啊，课本的连结，各位可以稍微下载一下课本的连结啊。好，那各位看看吧，先画语法树、哦、每一个语法树画出来有两题，接下来呢写 XML 的剖析程式、哦